基拉宁公园是爱尔兰第一座国家公园，它原本是拥有广大庄园的私人豪宅，后来捐给政府，成为爱尔兰最诗情画意的景点之一。国家公园内有多座湖泊，各有不同风情魅力，还有一座位于湖畔的古堡，周边风光宁静优美，有成群水鸟在此自在悠游，形成美丽的画面。基拉宁也是凯利金环的起点，所谓凯利金环指的是爱尔兰西南方一条美丽的环状公路，沿着公路漫游，路旁有青绿的原野与溪流，或是连绵起伏的山丘，自然景致相当迷人。绕行凯利金环，不时就会来到大西洋边，路旁停车，眼前就是开阔的海岸风光，浪花滚滚的风景让人自在又放松。爱尔兰这种天宽地阔的风采，值得前来细细品味。东新闻爱尔兰报道。